所以这个就是我们第一个学佛的人叫深信因果。那么这个因果行为都是来自于我们的心念，所以各位必须要随时掌握你的心。所以很多人问我修行在干什么？修行就是打仗啊，心灵战争、佛魔战争，你24小时都要战争，没有一刻停止。在你还没有所谓正的阿罗汉或成为佛之前呢，你随时都在战争。因为境界随时在刺激你，好的或不好的，你随时必须24小时分分秒秒调整，你不能有一刻休息。包括我们晚上在睡觉做梦的时候，梦中里面的种种都会告诉我们心念的自己的正确与否。那个时候你不能有一丝的放逸，说我要1秒钟休息一下，不行，不好的念头马上就进来。尤其是男生结了婚，在外面看，哎呦，那个女生长得不错，当初那也不错而已。那时候你马上比较，我某该赢还差要这，你随时会起心动念。女生更是难过，女生的执着力会比男生强一点。她对环境的感受影响更会强烈一点。但是你开始在修行了，你要开始，你的念头是站在什么念头？我们修行最大的念头是，你有没有按照佛法的念头来做事？佛教跟佛法是两回事啊。很多人很懂佛教，但不懂佛法。佛法是你面对问题的能力，佛法是你关心众生的能力。比如说，各位今天在这里面，如果你懂得佛法，真信佛法，深信因果，那你要怎么想？今天在同公司里面这100-200位同事，都是我过去世的爸爸妈妈，没有一个例外，都是我的兄弟姐妹，特别有缘的。各位今天跟你家人相处的时间，不见得在公司大家相处的时间长，你有缘不可能在一起，只是这个缘里面有一些是跟人家结了恶缘，我们要偿还宿世恶缘。那么我们要怎么样的用这种心态去习这个缘，也去还这个恶缘，尽量的去弥补。今天这个同事一直找你麻烦，你都知道，但是你每天就要做功德回向给他，念经啊，念佛啊，没事还去布施啊，放生啊，一直回向给他。今天你要升官，他就一直给你阻挡，不让你升官，因为你上辈子刚踏掉，障碍到人家。所以你就要特别为这个事情去如何去赞叹他，去尊重他，然后就把他这个恶缘给去除掉。所以里面有10个人，你就有10个努力你有50个人，就有50个的努力的方向那么如果有这种心态的话，你在这里面随时都在修行，修行的意义就在这边。就像我的朋友以前碰到我说，你最近还会打高尔夫球？打高尔夫球？我现在也天天在打这个颗小排球，打来打去好累没有一刻的停止。所以天天都是战争，但是天天都是刺激，但是天天都在进步。所以有一个人很烦恼，烦恼的对过去很后悔，对未来没有希望。有一天他去找佛陀，佛陀我很烦怎么办佛陀说你吃饱了，我吃饱了。碗洗了没有？洗了。碗有没有拿去晾干？有，可以了，你可以回去了。他说我千里迢迢去找佛陀，他居然问我这几个人，叫我回去了。他一直想为什么佛陀要这样问我，他走到山下才开悟了。佛陀说活在当下，假把万事要拍个大案头，全都没想。你现在的念头在哪里？你现在在做什么？今天你到公司来上班，接那个电话，不要去想昨天你跟你男朋友吵架，不然你怎么讲你要把这个念头调到很正确，不然你会被过去的事情一直污染的，你会去担忧未来的事情。什么时候我们公司会裁员会不会轮到我你那个念头来了，裁员一定第一个找你，因为你自己念的。你要是想说，我们公司一定会赚钱老板一定对我们很好年终奖金一定多发好几个月，到时候升官一定是你。念头决定一切。所以我们什么事情我们都要往好的观念、好的想法去想，强迫自己这样子想。这个就是领导自己的心。
我们要把握护持我们的正确的念头。正确的念头是对这个世间的一个真相的了解，不会执着。这个身体本来就是不干净的、痛苦的根源，你不要去爱惜这个身体，成为身体的奴隶。好在我们现在身体还不错，我利用这个身体，我可以来服务别人；我利用这个身体，我可以多拜佛。但是一秒钟都不敢执着这个身体。很多人问我说：“哎，请问法师，你为什么要学佛？为什么要出家？”只有一个字：苦啊！对苦的感受强不强？在佛的时代，有一位很有钱的女生，她每天她要求佛陀说：“佛陀，我每天都要供养一位出家众。”佛陀答应她，所以佛陀每一次都会派一个出家众说：“你只要经过某户人家，不要2天同一个人，每天都要一个出家众去他家供养。但是我们出家众给人家供养的时候啊，我们一定要跟对方说法，告诉他道理。但是那一位这位在家女居士已经有供养很多比丘，每一位比丘都去给他讲了很好的佛法，所以这一位女生她懂了佛法，甚至比出家人还多。她发这个心啊。后来明天轮到一位老比丘，一位老出家人，他这一辈子又不认识字，什么都不会懂，但是轮到他就要去，他会怕。为什么？跟这一位饱学多闻的在家女士是说法，他要说什么啊？他很怕，但是轮到他也不能不去。所以他一上座以后，女居士开始摆了很多供养他，然后他慢慢吃，他心里根本吃不下，他想说等一下吃完要讲什么啊？然后女居士供养完以后，就跪在那边磕头，一直放着师父请开示，一直等。那位老和尚这边忍了老半天，两个不讲话，这边讲了10几分钟，一个趴着，一个坐在那边一直发抖。老和尚最后只有讲一句话，不知道怎么，哎呀，苦啊，嘣就跑掉了，真苦。他讲他自己跑掉了，跑掉以后，那个女居士居然趴在那边趴了1个多钟头。为什么？老和尚讲真理苦，生命真苦。他趴在那边一直哭，一直哭。想到这一辈子，想到未来，想到这一直哭，就在这样证的出果。佛教里面呢，成为圣人之流。所以佛陀那一天就把众比丘统统招过来，说那一位优婆夷，在我们上百位出家众供养说法以后，今天终于在某某老比丘的说法之下证得出果。大家觉得很奇怪啊，这老比丘又不懂了，这老出一个，为什么？他讲一句苦啊，生命的本质啊。各位，你什么时候会开始学佛？你什么时候会上来每一天没事先来拜观世音菩萨？苦难来了，你儿子在加护病房，你不拜行吗？你现在得癌症啊，你不知道怎么办啊，你平常的希望都粉碎了。那个时候你能够医治谁吗？观世音菩萨，你有阿弥陀佛就是对苦的感受要强，不但对自己苦的感受强，你今天到市场看那些鸡啊、鸭有一个老和尚非常的出名，他收了4个徒弟，4个都非常有成就。有一天老和尚从山上下来，就看这4个徒弟，老大就跟师父说：“师父啊，我现在做佛学院的院长，我写了很多本书哎呀，我对佛教起了大利益啊。”老和尚说：“好。”老二也站出来：“师父啊，为了弘扬佛法，我现在做了好几间寺庙的住持哎呀，信徒很多哎呀，对佛教兴盛老三呢？哎呀，师父我讲经说法到处人家欢迎我把你的教法到处宣扬师父好。那师父就问老四呢？3个人说老四最没用每次就哭。结果老和尚到树下找老四，老四干嘛？老四就坐在树下，树下有一个蚂蚁种，很多蚂蚁。老四看到蚂蚁就哭可怜的畜生你们现在做畜生我来跟你们念经说法，一直哭一直哭老和尚走过去，眼泪掉下来，拍拍，你才是我徒弟